如果你连续一年不刷牙会变成什么样？英国一男子已经坚持20年没刷过牙了，他只需要把嘴巴张开就能看到黑黢黢一个洞，因为他的牙齿已经全部掉光。但这都是因为他爱吃甜食和碳酸饮料。那如果普通人坚持个一年不刷牙会发生啥呢？今天这期视频，老黑就来跟大家讲讲一年不刷牙的真相。全程高能将会颠覆你的认知。这是你不刷牙的第一天，你并没有任何感觉，毕竟平时也会有忘记刷牙的时候，你照样吃喝，只是吃完之后还会用水漱漱口。这是你不刷牙的第三天，早上起来的时候，你觉得自己嘴里就像吃了垃圾一样臭气熏天，因为这三天你所吃的食物残渣附着在你的牙齿表面和牙缝中。虽然你用水漱口，但还是有食物残渣没被清理出去，这些食物残渣在你嘴里发酵，同时因为细菌的作用散发出臭味。这是你不刷牙的第七天，早上起床舔牙齿的时候，你能够感觉到牙齿表面变得越来越粗糙，不再光滑，这是因为你的牙菌斑已经在你的牙齿表面形成了。牙菌斑就是因为你不刷牙留下的细菌群粘附在牙齿表面形成的，但此时你除了口臭还是没有别的不适。这是你不刷牙的第一个月，早上起床的时候，你发现自己的牙齿就像吃了泥巴一样黄，牙齿变黄也是因为食物残渣没有清理干净，这样一口黄牙让你都不敢张嘴笑了。这是你不刷牙的第三个月，除了牙黄以外，你还发现自己的牙齿开始出现黑点，这些黑点都是蛀牙的标志，但是更可怕的还在后面。如果你坚持一年不刷牙会发生啥？当你第五个月不刷牙，这段时间你因为不刷牙齿倒是可以在早上多睡会儿，可是在吃早餐的时候，你发现自己的牙变得酸酸的，甚至在咬一些比较硬的东西的时候牙齿还会出血，这是因为你不刷牙已经导致你出现牙龈炎、牙周炎等疾病了。因为口腔没有及时清洁，细菌和结石在牙齿里堆积的越来越多，所以牙齿的毛病都出来了。当你第八个月不刷牙，你发现自己的牙齿变得没办法好好咀嚼食物了，总是时不时痛一下或者酸软无力，这还都是因为你牙齿里的牙结石越来越多，导致你的牙齿变得越来越敏感，而在你看不见的牙齿内部，蛀牙已经悄悄出现了。蛀牙最开始的现象就是牙齿敏感，你吃不了太冷的东西，也吃不了太热的东西，这些都会让你的牙齿难受。当你第十个月不刷牙，只是没有刷牙就让你整个人变得更没有精神了，因为牙齿的不适，你连饭都没办法好好吃，身体变得越来越虚弱，而口臭和牙黄让你的整个人变得特别邋遢，周围的人都不愿意跟你交往。终于你坚持到了一年，这一年你体会到了牙疼不是病，疼起来要人命的感受，所以你马上去医院看牙齿，医生也表示你的牙齿基本上判了死刑了。此时你牙齿的状态跟八九十岁的老年人差不多，只能用医疗技术恢复你牙齿的健康，但还好你还年轻，还有恢复的可能。那么关于刷牙的真相还有哪些呢？这四大刷牙的真相你知道吗？一天到底刷几次牙？2012年，台湾一男子为了保持牙齿健康，所以每天都会刷4次，吃完饭就刷牙，看起来牙是干净了，结果给自己刷出了牙周炎。其实正常人一天刷2次牙是最好的，那就是早晚各刷一次就能够保持口腔的卫生，预防口腔疾病的产生。很多人觉得吃完饭牙齿里会有牙、食物残渣和口气，所以吃饭后也马上刷牙，偶尔这么做是没问题的，但如果每天这样做反而导致刷牙过度，让牙齿变得越来越敏感和脆弱，所以平时吃完饭用水漱漱口就可以了，嫌有气味就用漱口水清洁。二、刷牙刷几分钟最好。2019年，哈尔滨一女生想要拥有一口亮白的牙齿，于是每次刷牙的时候都会拼命刷上5分钟，觉得刷的时间越久牙齿越干净，结果导致自己20多颗牙齿刷坏了。通常刷牙只需要刷3分钟左右就可以了，刷时间太长会破坏牙釉质，导致牙齿受伤。三、正确的刷牙是什么样？不管是电动牙刷还是普通牙刷，大家千万不要放在牙齿上横着一顿刷，正确的方法是牙刷呈45度角，顺着牙缝上下刷，也可以慢慢的用牙刷旋转着去刷，不需要太用力，轻轻的将牙齿表面的食物残渣清理干净就行。四、牙刷用硬毛真的刷得更干净吗？这是错误的，很多人觉得硬毛能够更好的把污渍给清除掉，也能够把牙缝里的脏东西给清出来，但事实是硬毛更容易损害牙齿，反而导致蛀牙的出现，而软毛在刷干净牙齿的同时还能够保护牙龈。我是老黑，你不知道的小知识都由我来告诉你，欢迎评论私信轰炸，咱们下期见。